两只时光鸟。嗯，就是怕人的很，这拍都拍不见。1秒钟也不安静。离远点，他来蹦一下。离远点，他来蹦。时光鸟，这有8个。这边是个狗市场，卖狗的，这边你看，都是卖狗的。这早晨有点早，人还没来呢。卖东西的来了，买东西来的不多，还要下雨。看，好了。